非常难得的缘分，也可以说，是我们老祖宗几千年已经给我们定在这个地方，几千年前就准备了，就定在这个地方。我记得前年我们跟校长认识，还不到2年。第一次见面是15年，对，15年，我到英国来看看，住在马良家里，马居士。校长带了一位副校长来访问我。我们就谈到人类文化的危机。汤恩米波斯说得很好，地球上这5000年当中曾经出现的20多种文明现在都没有了，只剩下一个中国的文明只剩下一个了，其他都没有。那么他的看法是，人类的历史先有宗教后有文明，文明是宗教延伸出来的，所以没有宗教做基础的文明都不会超过300年就没有了。那么我们根据他这个说法，那中国文明到现在还存在，中国文明有3个宗教是它的支柱，儒释道。可是今天我们发现儒释道的后继人没有了，大家现在不学文言文，不学中国古汉语了，这个将来你说四库是可以保存下来，不会再失传，但是没有人会读没有人读，那四库全书等于一堆废纸，那多么可惜。所以我说，我们想培养一批年轻人帮助他们我们用全额奖学金，学费生活费用全包括在其中来培养50个30到50个能够齐传这个文明的命脉让他不至于在这个些中断，断了我们对不起祖宗，对不起后代，这个罪过比什么都重今天什么是大事？这是头等大事一定要把它做出来。中国文明好处在哪里？为什么要学它？为什么要去乘船？我觉得这个答案就是《论语》上的第一句：“学而时习之，不亦说乎？”这个答案就非常的圆满。人活在世间，我们总希望自己这一生能够过快乐幸福的生活。和谐家庭，家和万事兴。把伦常道德找回来。家文化。所以中国人确确实实，中国读书人把读书摆在第一位，过去的社会士农工商对于读书人最尊重。为什么？每一个朝代都有一段太平盛世，这太平盛世从哪里来的？读书人制造成的。
啊，怎么说读书人？读书人，他能把古圣先贤的教训落实在生活，落实在工作，落实在处事待人接物。啊，像我们生在战乱当中，没有机会读书，啊，但是我们会做人，什么原因？看到那些念书人的样子，那是我们的榜样。啊，这个就是社会导师啊！看他们日常生活、待人接物，我们从这个地方学会一点点。啊，所以我觉得这些人对社会贡献非常大，把他列在头等四农工商是很有道理的。啊，希望是国家希望。全国人民都向他们学习，啊，那是贤人君子、圣贤君子，啊，社会上有这些人做榜样，社会怎么会不好？当然会好，啊，还包括中国民间这些杂耍。唱戏的、说大姑书的、民间这些杂技，通通都是社会教育的老师。啊，他们表演出来的内容都是忠孝节义，都是表演善有善果、恶有恶报。不能轻视他们，我们对他们要非常尊重。啊，所以这些演艺人员我见到我都对他们心里难得社会老师社会教育的老师社会的安定从这儿来的啊，我把这个讲给校长听，校长完全能听得懂，完全能同意啊，所以想我们办个汉学院来培养这边，就是30到50个学生，然后我们的目的就在此地。啊，培养的期限照他学校的学制7年，行，我们再延长着10年也可以。啊，希望这有一批人能够读四库全书，有人也能够写文言文。把四库里面精华的地方讲清楚、讲明白，啊，然后翻成白话文，用白话文再翻成全世界每一个国家的文字，让全世界人都能读到中国古圣先贤的教诲。我们是这个意思，这个校长非常赞成。我们谈了3个多小时，啊。就他就我们的伙伴，所以我们常常想啊，有人能够志同道合的在一起把这个事情做成，没有想到在英国啊，在英国遇到法院，他真敢啊，他对我们要很小心谨慎，你看到大埔就住了5天。2015年8月住5天，2016年1月去住了2天。啊，他来看看我。台南的极乐寺，他去住了3天吧。啊，马六甲的汉学院，他也去住了3天，他到处在考察。看看我们做的，他看得很满意，说我们是真干不是假干，啊，所以就催着我签订合同，啊，去年合同9月合同就签订，1年3个月，这进度很快呀，啊，他把我们这次向王子报告，啊，
王子跟我见过两次面，啊，包括到此地来访问，啊，我们谈的都很投缘。王子很有慈悲心，有爱心，啊，很难得，啊，所以我们的目标方向非常正确。他就问我：“你为什么要搞汉人？”我得讲清楚，讲明白，没有任何目的，就是培养几个传人，啊，让他们把汉学继承下去，发扬光大。啊，我说我们就很快乐了。啊，为什么我说学古圣先贤的古圣先贤的教育，就是宗教教育？唐文明说的。啊，宗教教育是人类不能缺少的。啊，特别是中国的宗教教育，啊，中国系统教育，它偏重在教育上，它不偏重在拜神，啊，这是跟外国人不一样的地方。中国宗教两个字，在我们老祖宗的智慧，啊，宗三个意思，主要的、重要的。尊崇的教育教学教化，这两个字连起来，主要的教育，重要的教学，尊崇的教化，那人你能不要吗？啊，那我们用这个用中文来解释宗教两个字，我们在新加坡，在澳洲，所有宗教都接受，都说我们的宗教是主要的教育，是重要的教学。那个宗教，我们宗教也是这样的。宗教团结有指望，啊，这是真的，这不是假的。所以一定要把宗教回归到教育。宗教教学的是教内容什么呢？伦理、道德、因果。还有圣贤的教训啊，唐太宗把这个东西，古圣先贤好的关于修身齐家治国平天下啊，好的这些教训，把它通通记录下来，编成群书之要啊，那就是这部书可以指导我们，可以帮助我们得到幸福快乐的人生的一生，可以帮助你家和万事兴，帮助你事业成长，帮助社会安定，帮助国家富强，帮助世界和平。还有什么宝能比得上它？故宫藏那个宝，那个宝没用处的。啊，我从来不欣赏这些东西，人家送给我东西。我马上说就都送人，我没有地方放啊！啊，所以这个要知道我们有使命感。我在外面给这些企业家，我说你们想发财，啊，发财怎么发了？财布施，不就得财富？啊，财布施里头有一个舍一得万报的。你们知不知道？没人知道。啊，在寺庙里面舍一得万宝，现过去寺庙有，现在没有了。所以宗教需要改革。改革的时候，旧的不能废除，还要把它兴旺起来。啊，作为什么？宗教文物。用这个名义来保留宗教文物，新的宗教活动中心，每一个县市有一个，这个中心的规模大的可以容纳一万人，任何宗教办活动都在这办，啊，大家都看到，互相学习，互相观摩。再说培训中心，啊，这个里面有很多小教室就各个宗教教学中心。
啊，每一个宗教有个两三个教室就够了。啊，佛教有十个宗派，啊，两个宗派共用一个教室，五个教室就够了。啊，所以这个里头有初级，有中级，有高级，啊，甚至有研究所，啊，比照大学的一样有学位，啊。把每一个宗教、每一个宗、每一个教都兴旺起来，有专家去研究，研究是学术，还要理性，就是要把它做到，他做不到是假的，不是真，真正做到才能把宗教发扬光大。啊，所以宗教要给，我有这些想很多想法。过去跟赵朴素谈，赵朴素听得非常高兴，他年岁大了，真的心有余而力不足啊。赵朴老过世之后就没有对象了，没人谈了啊，所以到英国来可以给校长谈，可以给王子谈啊，英国宗教大团结你来带头，这个都有意思，很快影响欧洲，影响全世界啊，宗教兴旺起来，文化就复兴起来了。啊，这个我们今天干这个事情，所以你捐钱，你捐一万块钱给汉学院，等于捐其他的功德事情100万都不止，叫舍一得万报。好，同学们知道这个宗旨，我们一定去向这个方向去做。我在台中求学。李老师教给我，教给我们的学生呢，能背50篇古文，你就能看得懂文言文；能背100篇古文，你就能写文言文。我们有一个同学专攻，徐显明教授，他跟老师学儒，我跟老师学佛，江一慈跟老师学唐诗，啊。学得真不错，啊，都很有功底。啊，老师多才多艺，我们只能学一样，学两样都不行，精神时间都不够用。好，今天我们就说到此地，谢谢。